我去洗个澡，出了一身汗，抱着你睡，怕你不舒服。流氓，叫自己老公流氓。行吧，你高兴就好。哎，陆晨。怎么了？开着门呗。你关玻璃门干嘛呀？护花水都流出来了，一会儿擦呗。护花你也看不到，有水货。谁要看你啊？这样说话方便清楚。怎么冲那么久啊？好吧，好啦，你赶快回床上去，小心着凉。我裹着毯子呢。现在能回去了。嗯。没关系，一会儿见。没有看见救人，还懂这个不算。